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，再也没能忘掉你容颜。你会吗？大哥，你就瞧好吧，咱啥不会。我炸！run。刘强出如龙，剑断寒冬，一笑破苍穹。滚！长枪刺破。哎呦我的妈！一瞬间吧。这年轻人，我靠！什么是偏爱？看看这个就知道了。三月三日了，也不找男朋友。你看你妹，一会儿男朋友都领回来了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你回来了，闺女。妈，这是我新交的男朋友。哎，好。咋是个送外卖的，还比你矮半截。妈，你别看他矮，他可能干了。我咋不看出来嘞？去，给我妈露一手。这不太好啊，亲爱的。
西瓜，买了西瓜还我吃啥？老师，老来了，来了，老大。对了，我们去给妈拿好了，哥。老大，你咋了？对了，我们。老师。你说了嘛，虽然我们穷了嘛，但是不能个太个懂了，要有志气。跟着了。哎、话很多了，快点。哇哦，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哦，我出2000，我给2500，我3000，我3500，我4000，我5000，成交。哎，哎呦！嗯，那个改东西呢，垃圾会被挪走。我跟老教授干哈？可不要这么样，徘徊在目光内，你会察觉到我根本寂寞难耐。即使千多百个深夜，曾在梦境内，好戏开场，我又问你，这毕竟并没存在。好戏开场了。够了！啊！这这！哎呦我的妈！